真没掉别啥。哎呀，下雪天丢东西一下就掉雪堆里，就找不着了。这门打开了，看那挂烟炮了，那个白色的是烟炮。这一下午啊，东北一直在下大雪，孩子头发也湿了，不是浇湿的，是这个里面灌雪面的，然后呢在里面又化了，都没个人样。晚上呢，好好犒劳犒劳自己，就想吃大葱蘸大酱，蘸鸡蛋酱。这层皮儿吧，这层皮儿老。大葱啊，选嫩的是最好。又给自己倒了一杯白酒，不想喝啤的了，喝啤的胀肚子，干喝不醉，还凉。这是大葱蘸大酱啊，我等不及了，我妈还在炒菜呢。我得先吃上几口。大葱蘸鸡蛋酱就酒，没字了。嗯，我们家饭好了，适当的喝点酒暖暖身子。哎呀，真辣！辣上加辣，我不知道有没有其他朋友也喜欢吃这个大葱蘸大酱。它这个葱蘸酱吧，有点辣，但是很下饭，而且还刺鼻。要是你感冒的话，哈，吃个大葱，这鼻子立马就通了。就鼻子不塞那种，就感冒鼻子塞那种，吃了两口大葱立马就通。哎呀，东北小烧名不虚传，收嘴。别浪费了，掉桌子上了。先解解馋，喝两口酒，一会儿再开始吃饭。大葱就酒，一会儿让给自己干醉了。哎呀，辣了辣了！一会儿等着上菜上饭，对着那个饭菜吃，要不然一会儿得醉。这是晚上的菜啊，一盘北京烤鸭，北京烤鸭运到这儿冻了，但是味道超级好吃，我妈就一直夸这烤鸭好吃。大董烤鸭，我想想，嗯，真好吃。这是我妈熬的命瓜汤，这是一人一碗吗？嗯，要哪碗都行。我这碗太多了，我想要这碗喝点稀的。什么喝的？得稀呢？那这没人喝呢？没有。你没喝？朋友们，晚上就喝南瓜汤，这叫蟹花面吧。嗯，对。然后吃北京烤鸭，鸡蛋酱蘸大葱，把我这个白酒下了，一会儿再喝点啤的。我爸喝这个山葡萄酒。朋友们，开灶了啊、哦！我这五个大棉袄，北京烤鸭蘸甜酱，咱这饼别溜时间长了。因为烤鸭那个饼哈，从北京运到这儿的话，我们这儿冷啊，这个饼就冻住了，冻得梆梆硬。我妈在锅子里边热的，热完之后看能不能给它分成一层一层的。嗯，好像还是那个味儿。啊，大董虽然在家。有空有时候喝点小酒，靠在火墙子上，这小日子挺舒服的。
辣，咱家白酒真辣呀，60度的。嗯。哎呀妈呀！60度。你这整点白的吗？谁呀？你啊。我不整白，你俩喝吧。啊。我喝，啥不喝？还有骨头呢。嗯，脖子骨头都没有。我妈把脖子给我爸了。吃腿肉，别吃脖子。嗯，大葱蘸甜酱才行。朋友们，敬你们一口啊！小酒练起来。啊，辣呀！但是暖和，喝到嘴里。这整个这个食道都热起来了，麻花肉，这大东北吃个北京烤鸭，喝个东北小烧，啃个大葱，再喝点我们东北的面瓜汤，喝面瓜汤啊，嗯。这做的挺好，肉还肉还不是说那么肉，嗯，肉不是特别烂，还不柴。朋友们，这点儿给它干了啊，酒就完事儿了，该吃饭了。哎呀，哎，溜透的，哎，行，能揭开吧？哎，能揭开，还有。卷爸俩先卷，爸咱俩卷大葱吧，不卷啊？我尝坏了，好长时间没吃北京烤鸭了，赶紧卷点儿。它那边好吃没油，烤鸭没有大葱和饼，卷一下没有灵魂。我看这饼好不好吃？过来，没这饼好。我今天让雪面子给我灌的像傻子似的，头发脸全打湿了。剩下雪吧到我脸上化了，雪太大了。嗯，好吃，来点皮子呀，一人再整半瓶。哎呦我的妈，你酒量不小啊，喝饭喝完白了喝皮子溜溜。来吧，这酒吧再练，越练酒量越大，练练就干喝不醉了。哎呦你想法，我像你不嫌弃我厉害。我不行，你再拿个杯子去，这杯脏嘛，我都用了，还有白酒味儿。有病啊？没有病，那是你倒吧。你来点儿呗。有。整个碗得了，倒满得了。还是面瓜汤好喝。胡萝卜素，维生素 C。哎。你再拿个碗，给你倒点，倒碗里，我去拿了。嗯，这酒吧，你只要给它装满满一碗，基本上就半瓶量，这样我就可以大大方方整那半瓶了。习惯了拿瓶。那哪能行呢？这卷烤鸭，那饼干吃不行，得卷烤鸭吃。这饼啊，是好，可筋道了。妈在那卷呢，那妈就看着这饼，这饼确实不错呀。啊，哎，看这饼，真好，还卷点鸡蛋酱啊。太有意思，嗯，对，你们吃不习惯甜的，嗯，来一块大北京烤鸭，蘸点酱，再来点葱，这葱是自己切的，自己切量大，不用舍不得吃，卷，确实挺好，这饼，下手了啊。吃烤鸭不用手，
不方便。筋道刺激，再来点甜酱。好喝。好的，朋友们，我就慢慢享受了啊。